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师。OK， 现在我们要录的游戏是一拳出品的《笑傲江湖二外传：东方再起》。那这款之前小时候也玩过，然后《笑傲江湖二五岳剑派》也玩过。那会不会录《笑傲江湖二五岳剑派》令狐冲当主角的故事呢？就再看看吧。那我们现在先录就是外传的部分。当年万里蜜蜂侯，披麻戍凉州。光和梦断何处？尘暗旧貂裘。此生谁料，心在千山，身老沧州。戚家军的日子，真令人怀念啊。这只能说造化弄人。或许你一心报国，随着戚继光将军平定倭寇，为戍边陲，功败大明朝仓将，是何等的豪气刚愎，今日却沦为武馆的教头，哎，也真是难为你了。我本就无心君子，卸甲归田，这个武馆教头倒也自由自在，没什么不好。总教头，你瞒不过我的，我知道你一片赤胆忠心，无一刻不思报效国家。哎，只能怪宁城当道，自内阁首辅中居正病逝，七种兵都被南调闲置，卸了兵权。皇妃你空有一身好武艺，却是众志难伸。哎，走走走，咱们哥俩喝酒去，我请客。李将军在吗？叫下李通，请问这位老哥有何指教？李将军，小的失军牛田镇，今日却惨遭倭寇烧杀掳掠，洗劫一空。小的侥幸躲过此劫，目睹这凶残的一切。李将军，你是平定倭寇的大英雄，救本镇吧！快请起，我已辞官多年，不过一介步兵，早已不是什么将军了。可是，这真的难以置信，何以倭患再起？这沿海倭寇不是早就被戚家军给讨平了吗？十几年来军事安然无事，况且也没再传出倭寇作乱的迹象。总教头，这事要不要去报官呢？不，此事未经证实，官府恐怕不会理睬。至于是不是倭寇，还言之过早，这是有相交调查的必要。李将军，你看大恩大哥，小的就全牛田镇的证明，多谢你啊！这是我奋书英伟，何必言谢？这么久，你这热血性子还真没变。你一个人可应付得来？需要老哥哥帮忙吗？不，不用了。你留下打理武馆，我只是独自一人前去就行了。放心好了，这武馆要交给我了。你要万事小心啊。我这次前往牛田镇出发。然后画面不好是正常的哈，因为毕竟是好几年前的游戏了。我先调一下系统设定。应该这样，大家应该听到我声音的，我怕大家听不到我声音，所以应该是可以。好，先存个档。国幽冥，师长教导我们忠义的精神。不过这个3D 有时候真的会头晕。然后以前的模组没有很好，所以人物的脸其实是蛮僵硬的。跑步只能点两下跑。不能按快捷键，麻烦。F2 是往前的视角。这个脸是怎样？这以前会有一些奇怪，哦，姨娘，
已经会奇怪这些破土了、啊。不过这没办法，就是很正常。不过以前看这样的图案，并不觉得很奇怪，反而很习惯。对当年的我来说，好了，我们走吧。应该没有什么地方逛，然后音乐好像会断掉，不知道什么。新画幅，声音断断续续的，好，大家等待一下吧，好贵哦。它是露营的关系，所以音乐才断断续续的。武器店，要买吗？先偷买一下。装备。有五书册可以选吗？研读太极气境，因为这一款游戏有些地图迷宫啊，需要修炼秘籍才可以，就是过顺利过关的，所以有时候蛮麻烦的。就希望你练功的意思啊。给大家看一下战斗，我记得招式可以一直打，就是你虽然就两个的行动力，比如说就两个行动力，但是你可以一直点招式，然后就无限攻击到你家死为止，印象中了。像弓选这个，然后它有弓池、神堂、驱犬跟少什么？这个字看不懂，少符吗？好，假设我一直点弓池的话，不行哦，已经可以，就是左下角是我们的攻击的次数。那以前的话是说，我们哎呦快死掉了，以前的话是我只要一直点。一直按攻击的那个钮，然后我们就可以一直攻击到人家死，然后行动力没差，不知道是 bug 还是怎样。我现在不行了，哇，蛮痛的呢。然后有破出现的话，你就可以点，就是不会被人家攻击。然后我们在攻击敌人的时候会有出现一个箭头指示，那箭头指示的话是指说，就是它等一下落点伤害，那我们就会攻击那个位置，那伤害力会变比较高。死了，好，先重来。好。
好，那我们找到牛田镇，我们直接进去吧。然后刚才音乐断断续续的，我重开机之后就不会了。这是一场浩劫，先看看有无生还者。有声响，小小。这是。我们看一下房间吧。营房内部。营房内部一。宿客栈。客栈二楼吗？面积变动，摧毁的这么严重，还是先搜查看看吧。不过以前小时候玩一拳游戏，觉得他们的音乐做得蛮好的，这气氛都有到位啊，除了那个 3D 模组之外。是有点可惜啊，如果当时是比如说是近几年做的3D模组的话，一定会非常好，不过应该 没办法重置了，真的很可惜，毕竟现在的手游啊网络游戏还是占大多数啦，商业考量嘛。 OK，千二，所以先去二楼，要去下一楼。哦，慢着！哇，你跑太慢了吧？哼，有埋伏。现在我已经偷练到十等了，所以现在我有三个的攻击距离。好，所以像那个箭头就是它的弱点，我们在攻击那个位置，然后就会受到他们就会受到比较严重的伤害。蛮厚的，然后当那时候一拳，我记得他们比较厉害的地方，就是他们的模组啊，就是有请就是会一些练武功的人，然后请他们身上穿一些感应器，然后再把那个模组弄到电脑上面，所以他们的招式其实做得非常好的，都是有真人去模拟的。不过音乐不会一直播放，会断掉。那我们攻击的时候不是下方有个血条吗？也不是血条，就是一个聚气的地方，就是这个。那这个东西如果你去按破的话，它就会消耗那些聚气量。如果你这样的话，就没办法放大绝招，就必杀技了。没死啊，所以大家要取舍一下。住手！别生事，想走？我们不想生事，请让路。武松云。村子的人是你们杀的吗？说了不是就不是。你就这么打？以后快说，我不爱听你啰嗦。我便是不想动，才要问个清楚。既然这样，先叫上问个清楚。
今天是遇到盲子，罢了，先摸出个结果。没有证据，人也不是我们杀的，我们可以走了吗？人命关天，我不能光凭一句不是就轻易放过任何人，你得解释清楚才行。打架？怎么还是他们两个啊？不过以前的这个游戏画面底数应该是640×480的，现在都是1080P的屏幕，玩起来真是怪怪的。还没死，过来过来，应该给大家看一下必杀技。啊，死了，啊，死了。来来来来，啊，音乐没了，我一直重复播放，还是因为现在的 Win7 的关系。好，不管了。前面音乐有点高。好，人不是我们杀的，你信也好，不信也好，我们有要死在身，吃黑了。等等，这些扶桑女人与牛田镇的茶案究竟有什么关系？有必要再到附近地方调查看看。附近哪里？啊！按错了，多存一个。我记得按 F10 是牛田镇的附近地方破庙好了，破庙。我不要看那个破庙。啊，真的。新鲜的扶桑女人，这些家伙出手凶残，看来绝非善类。以多欺少，非正人君子所为。是你，疯魔忍者出现了莫名其妙的家伙，别多管闲事，快走！哼，一起杀了，我们杀出去！哇，福不相比这个图案，我小时候就觉得哇，干有过正。OK， 来。路你在哪里？痛哦！还好打一下。好，是的。看不到，那蜂蜜香米的缺点就是看不到人家那个，啊，坏死了，坏死了，露点的位置，挂了，没关系，我去命难，咻，啊，死掉气就会没有，不行，以前我放弃了。打得好不痛哦。哎，因为不会重复播放呢。
到啦。我不能调视角，那我可以调视角就好了。张豆的视角好像是不能动的，可以动吗？不行，对，不行。啊，也没按到，怎么强啊？这样怎么看呢？我还被反击。这样打我可爱的香民妹妹，去死吧！香民这么可爱，为什么要打她呢？还没死？我可以打四次哎、欸，这些人。OK， 赢了。你的伤势如何？这些是这怪上的丹药，有什么话等你服下再说。我不认识你，为何救我？陆剑部拔刀相助，我叫李同，乃是前福建新化城参将。请问姑娘芳名是？如果姑娘不愿透露的话，也无妨。我叫福部香米。福部香米，对，有一些问题想问你。为何福商能够出现在中土？这些人又是什么来历？福部的姑娘，那牛田镇中死的都是我大明朝的子民，这次我绝无法放任不管，就请你将所知都告诉我吧。姑娘，你不愿透露消息的话，我李同还是会将此事追查下去。沈将是前福建西花城的商将，看来或许有些利用价值。既然这么说，那我也没什么好隐瞒的。我父亲福部半藏是福昌国内大臣德川家康的家臣，自从太阁丰臣秀吉先逝后，丰臣的家臣分为两派，一派以大内大臣为首，一派则以自部少府石田三成为主。这两派人马的斗争日趋白热化。石田三成认为德家家康欲铲除丰臣家并取而代之，便聚集丰臣旧部举旗讨伐，最后两股势力在关之原上决战，内大臣所率领的东军获胜，西军溃散，这部少府被捕入狱，从此天下由德川掌权的态势已定。前些日子却传出有瑜伽见到原本战死的丰臣旧部鬼魂在海边成群出现的奇异谣言，于是内大臣把我的父亲叫去。半藏在民间的传言查如何？鬼主海岸鬼魂确实有许多平民目击，他们说法都相当一致，不像是胡说乱编出来的。有没有说那些鬼魂往哪里去？往海上去了。往海上？班长，你怎么看这件事？主公，这是军队向海上出发的迹象。不错，官言之意，其中显然漏网之鱼。这些鱼儿又往何处呢？主公，是否要？你去办吧，记得不要节外生枝。今天谈话就由你我俩知道。是。原来是这么回事。那么恭喜你们那些富商人士。依照他们的装束看来似乎是风魔忍者。忍者是的、你伤得不轻，我看幸会我在新华城内开设的五款疗伤再做打算。现在我的意伤是如果随意行动的话，则招了更多敌方的追杀，看来先治好义父他，并看看能否从他身上找到新的线索。放心，我的武馆很僻静，没有什么不相干的人会打扰你的。那就麻烦你了、不好意思，因为我练得有点快，因为有点急事，不好意思。好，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到这边结束。那喜欢频道，欢迎到频道订阅，欢迎到粉丝页按个赞，追踪最新消息啊！记得到左下方的图案按个订阅哦。好，谢谢大家继续收看，谢谢，拜拜。